食物是这个世界上最任性的东西，为了让它好吃，我们会花很多的心思去琢磨它。经历过炫耀的年代，也追求过华丽的烹饪技巧，绕了好大一圈，发现还是简简单单的更适合。如果想和我们一起分享世界美食，想知道每道料理的制作步骤，请扫描荧幕下方二维码，或直接微信搜索詹姆斯的厨房。好好生活从现在开始。你喜欢吃日本料理吗？如果一说到日本料理，应该八九不离十，你第一个想到是什么？对，寿司卷。寿司卷在日本料理当中呢，占着这个举足轻重的地位。怎么样卷？里面有什么样的东西呢？它是变化无穷的。今天在节目里面，我们就先来聊聊寿司卷，它该怎么卷，里面该卷些什么东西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寿司卷。我们来切一段鲑鱼上来，备料先把它备好。这一次有平铺哦，好奇妙哦。它的味道是慢慢的从鲜咸变成香甜。一般在很多的日本料理里面，我们一想到的第一件事情要吃寿司，从开始初学啊，一直到后来甚至你已经很热爱日本料理的时候，你还是会常常点寿司卷来吃。嗯，哦，好啦，它其实做起来并不难。嗯，我们先把蛋皮呀、啊、这些该做的部分备料，备料先把它备好。比较有趣的地方是在日本来说的话，有很多像花寿司啊、松寿司啊、梅寿司啊、松竹梅嘛，这些都有。然后比较特殊的是，当这样子的料理它到了海外去之后，比如说你有没有听过加州卷 （California Roll）？ 它就是把加州的洛梨，就是牛油果，它很特别，它把它做成了一个卷，然后取名叫做加州卷。哦，那这个当初在日本人来，就是日本的寿司师傅来看它。是很旁门左道的，他认为这是不入流的。嗯，哦哦，所以创意寿司也就是后来慢慢的对兴起了。对，啊、哦，蛋皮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做醋饭。哦，这是比较对，是醋饭。一般是对，一般是用白米醋就可以，或是。只要是醋都没问题。那我们这边要稍微调一下，就是这边来直接拿白饭来。好，我们的饭和那个寿司醋比例要多少呢？等我一下啊、哦、好好，现在拿到这边大概是我们所谓的一般的白饭的话，大概是大概四碗左右。嗯，哦，那你在兑它的时候，你可以兑这个汤匙。好，基本上可以先从四汤匙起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那先不急，啊，我现在把它放进去，先不急，先不急，先不急的去拌，因为你它现在是热的饭，你要让这个醋呢在里面让饭先吸，因为饭其实也会吸水的。哦，那去吸的时候，你现在一开始这样拌，很容易它会怎样？它会破掉，所以你现在放静置一下，让它醋呢跟饭完全结合之后，它会变得比较松，比较没有那么粘性那么重，那时候你拌的时候会比较好拌、哦、比较不会破，就是让它那些醋的香味自己渗透进去。对对对对对，哦，那大概静置个大概两到三分钟，那还要用，不要给丢掉、哦、放这边。好，哦，开始拨过来。
这是蟹软。嗯。哦，这不一定，有时候是蟹软，有时候是鱼软。鱼软不一定。好，然后现在准备可以来卷寿司。我需要对这个。好，这个。就先把它卷起来，像糖果一样的两边拧住，就先放旁边。我们来切一段鲑鱼上来，备料先把它备好。这一次有平铺哦，好奇妙哦，它的味道是慢慢的从鲜咸变成香甜。我现在手头上。什么差别呢？看到。放上来，
我们是包着塑料袋来卷。切的时候这样子啊，待会要吃的时候再拆啊。哦，切一下，然后沾一下醋水。它比较不会粘呢、啊，刀子不会粘呢、啊。嗯。嗯，你可以帮我一起拆哦。好。嗯。从这边，从这边。好。对，它是有顺序的。嗯。它里面颜色好清丽哦。你从这边拿的吗？嗯，从这边。好。好，那以一个我们讲说寿司来说，它一定要一个 “no” 字形。嗯。东西要在中间，它一个 “no”， 所以日文的一个 “no” 字形要在这个地方，哦、这样才是对的。切块会是什么样子？它又是不一样的。哦，这颜色真的很漂亮哎！很多人说那个日本料理它是视觉料理，是它最大的特点。你觉得呢？那我觉得日本料理本身对颜色会比较缤纷一点，比较好看，这是事实，没错。寿司卷或是寿司一直都是日料里面最特殊的或是大家最常点的，那今天我们这样示范了两种卷，你也可以试试看它味道如何。 OK， 可以吃了。嗯，一边你说只是加州卷吗？其实不是，我是把牛肉果放进去，加州卷是比它还小很多。嗯，哦，那你拿起来吃的时候，从这个 No 字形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咬进去才不会散。No 字形的地方。嗯，很爽。从开口处，好奇妙哦。嗯，它的味道是慢慢的从鲜咸变成香甜。用猪肝来卷成这样子的海，寿司卷，其实在，早期日本他们远行的时候，醋饭是为什么要用来？那为什么他饭里面加醋是用来防腐？所以他们可能是这样子的卷，我今天可能要出去打猎，或者我今天可能要出海，他把它卷起来，当成便当的带出去。嗯，对，你有听过握寿司吧？嗯，其实早期是没有握寿司，那早期是压寿司，哦，就是香寿司。对，酸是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是有醋的环境基本上不太会长菌。有醋的环境，不太会长菌，不太会长菌，基本上是这样。这个是蛮有趣的，所以他们当初早期，便当，日本人的便当里面会放一个梅子，有红色的那个梅子，我不知道你们注意，那个梅子又酸，那是开胃的吗？没有，那是一方面是开胃，那另外一方面它就是防整个便当有那个梅子下去之后，它就不会坏了。哦，所以是有典故的，那这个明显，我拿一个比较明显一点，这个的 no 字形是更明显。嗯，啊，我们在包寿司，尽可能是希望它是在正中央，哦，不要偏移旁边的地方。这个是我们先示范的一个日料里面的所谓的比较传统的，比较传统的。那很多时候我们在想日料，除了它捏的。不管我们像刚刚，我们现在把那些刚刚的料切的时候，是不是都有剩？那些料日本料理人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？做饭团啊？他不会用那个东西做饭团，因为是生鲜的东西。对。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待会就示范他们平常是怎么做的。因为这道菜本来是寿司店的职人当他下班的时候会吃的一道菜，后来慢慢的衍生到已经上到台面上来卖，而且它非常好吃哦。如果想和我们一起分享世界美食，想知道每道料理的制作步骤，请扫描荧幕下方二维码，或直接微信搜索詹姆斯的厨房，好好生活从现在开始。